千玺队长。同样的，我们这个是一个主题贯穿的一个作品。你们看完之后可能会想，他们里面到底谁是好，谁是坏？也许就是我们的站的角度不同，所以这其实也是关于一个人物关系的这么一个作品。我觉得大家可以用心的观看，谢谢。街舞亮亮，哇，没想到我看到名字我就炸了，太炸了！亮亮这边一定要出来亮点和记忆点，对，不能只是单纯跳。张翰那边肯定就是那种纯刚的那种。那不要不是就这样，我俩不亮亮，让我们俩想绝对不会从街舞方面去想，可能是把街舞变成另外一种形态玩了。亮亮、谢天俊跟小海他们的点子一直都是很新奇的，他们出的作品一定还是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Hello everybody！ 哇，这个好奇怪啊！为什么不了解？这是我们3个人搭哈，新的舞还是新的舞？就开心啊，像回娘家一样的嘛。因为本身我也是易燃装置的嘛。啊，易燃装置燃。毕竟我们以前也认识何亮亮，我们相信排起来会相对来说会容易一些。看起来掉下来，就是我觉得还能尽量能找得更好的，最好的，别太感觉就是。第一天我们就把原来准备的这个作品和音乐就全部推翻了。我们3个人就是想做一些不一样的，我也想跟之前有一些突破，所以才会一直我们在讨论。其实这种音乐我都可以，就是你听这种曲风啊，我只要一个背景音乐就可以。这首歌是我活生生编辑出来的。亮亮说这个我想要个尖叫，我就去听尖叫，我听了上千个音叫，我现在脑子都有幻听。你说话了吗？啊，没说，对。One and two。很佩服亮亮，就别人永远都想不到我们跳这么一个舞，是笑着把它编出来的。我这个炸爆了！别形，然后直接把动作咣一踢。哇！这个操的！好 ，Let's over！Come on baby！ 我们编完了，我们直接比赛吧，好吧？彩排完，我们看的视频效果太烂了，100分我们只给自己打10分。看视频发现很多问题，就是感觉跳的不好，也不齐，然后觉得差很多东西。还是要回去要设计动作。OK， 你们不能有一个人的身体动作是不够的。要不再过去？这走不起来的。OK， 动作都没设计好。Thank you。如果有2个人都觉得 OK， 我们就不改了。但是3个人都觉得太差了，所以推翻。大家都基本上没怎么睡觉，还是回到舞房。我们一直排练，一直在推翻，互相逼对方有点子，挤压到最后一刻还要想东西改。时间真的已经很紧了，但还是有新的好的想法涌现出来。当你发现可以做更好，那我们就舍掉旧的，去把这个作品变得更完善和更好。
谢谢艺人装置战队的 JC 俊、小海、亮亮，有请态度大师的波子 Eleven 还有 John Ha 回到舞台。下面有请有投票权利的101位大众评审做出你们的选择，支持态度大师战队，扔出你们手中的紫色毛巾；如果支持艺人装置战队，就请扔出你们手中的黄色毛巾。态度大师紫色，艺人装置黄色。3、2、1，请投票。工作人员上台计票。4位队长对2支作品感触如何？千玺队长，我们这一次其实发现小海跟 JC 俊他们这一次的作品，跟上一次老人院那一次，其实都是包容性很强。就大家每个不同的观众看到这个作品之后，都会有关于自己的反思。这种作品它有一个立意很深，它可以值得让你回味，我觉得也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一个点。所以我觉得他们2个这方面是其实很厉害的。对，我觉得亮亮很适合现在那种表演性质，就是那种疯疯癫癫的，疯疯癫癫的，很厉害。你很进入到那个角色里面，我觉得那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表演者。而且尤其是在刚刚一开始的那个震撼感，是视觉啊、动作啊，叭叭叭叭叭。对，我觉得那个道具是利用的很好，可以融合在一起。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厉害的。另外一边就是我的兄弟John Ha这一组。我很佩服他会用他的自己的声音去配音，证明给我看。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厉害的，那个霸气的感觉，真的就是像大哥一样哦。然后波子，真的，我刚刚完全在看你跳舞，你已经不是 B boy， 你已经是全能舞者了。其实波子确实突破真的挺大的啊，他慢慢刚开始是不是很适应去 urban 的。但慢慢跟大家一起去融合，慢慢他也去慢慢去喜欢，慢慢去练。你就现在你就看出来，真的是一个全能的舞者。对啊，对，很厉害。吴建豪队长，我第一次看到John Ha的时候是在美国那个一个舞蹈比赛 WOD First Time I Met John Ha， 然后因为我看过他的作品，所以我立刻跑过去说 John Ha，Oh I really like your shit。然后他完全以为我是粉丝而已，然后就OK， 然后之后。但我真的很欣赏他的作品，所以这次可以在现场看到的时候，我整个投入进去，所以看到他表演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精彩，真的很棒。好，听说这个舞是11来编的，对吗？这个作品其实我是想致敬那些把黑暗挡在外面的英雄，因为我们之所以能够这么开开心心跳舞，之所以能够去创造艺术、享受艺术，是因为那些英雄把邪恶挡在了外面，我们才有这么安定的生活。对，所以我才想到了这个主题去做这个东西啊。然后从舞蹈角度出发呢，因为我其实跳他的东西，我觉得我还 OK 的。最难的就是波子了，但是波子说他一来就说我要试一下，然后就天天练，回到房间听音乐看视频，然后他就练成了 Urban B-boy，yeah。因为我没试过跳那么快的编舞，就一个8拍16个动作，1演2演3演4 5演6演7演8，1、2、3秒钟之内要跳完。但我开心的是，我可以跟John Ha一起，跟世界一流的排舞师一起跳这个作品，我觉得是一件很帅的事情，所以我必须要去学会它，这样才会找到自己新的自己。所以我现在不是 B-boy 了，我是 Urban B-boy。所以John Ha他的中文听说进步了。加油！我很开心，回到这99的舞台，对吗？OK， 中文很难，You got it， 就是要说，谢谢大家，还在支持舞蹈文化，OK， 好，谢谢态度大师战队。毅然装置战队这套舞也是算是我自己一个很大的突破了。